台南市文化局推动公庙博物馆，即马阁加了一间，由市长黄伟綽颁发认证牌匾，予位伫北区的大观音亭教士电行济公。台南是文化之都，也是宗教之都，不管文字、文物，也是形象，拢是文化的瑰宝。值得大家努力维护推广。会当借着宗教的力量，会当保存这个文物，然后会当互咱子孙、咱后代、咱的少年人会当看到，这是非常非常好的代志。所以，叫做台南市政府管理庭专业来函这个行政局来到会合，会当互咱的文化的保存、文物的保存会当更较好。大观音亭教士电行济公是台南市的市定古迹。更是台南市第4间的公庙博物馆，庙宇的前方主祀观音佛祖，后壁是主祀保生大帝，两间庙是紧密相连，拢有着非常水的庙宇工艺作品，包含有艺术彩画、展亮等等。咱摕到这个这个宗教博物馆的这个认证了后，我直接要甲市长保证，庙市长那位，咱一定会将咱市电行济公大观音亭所有的这个上水的物件来献予咱这个信众，献予咱这个市民来观赏。庙方也出版侪个庙宇文化相关的册本，同时办理各式文物展览，现场就有多达50件的实制品展览，并推出实体工艺大富翁工艺导览地图，让民众明白庙宇的传统特色。台南市民所会采访报道。